今天进工地插个电路。哎呦，这是个样板间吗？对。这出现什么问题了？它空调开1到2个小时就跳闸，就是它跳哪个闸吧？现在跳是跳的那个，跳外面总闸了外边的总闸啊。对。哎呀，我看一下。啊，这不户内63，这个不跳。户外的。要不去户外看吧先？就户外叫我看一眼，然后3火10，电缆线是吧？对。那去户外看吧。户外看。不跳户内我就去户外看。方便吗？方便。啊，走，去户外看。是刚开机，开机了吗？开机吧，开机。你摁下去。对。去外边看吧。啊，在楼下。在这里边吗？对啊。哎呦，那是主的。哦，在这。这个。这个是你家的？哎，不是，这个是你们的，这个是40安的，他挑这个。对啊。这是火，我就单掐一根火线吧。42。他不是说每一次都那个，比如说这些用电不高的情况下。对，不是每一次都调。你这种一分析就分析出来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这个电流如果大，这些电流再加起来就超过了它的电流了。54了。不是，你看是它的可以，反正就是电闸小了。大老远跑过来就是电闸小了，买个吧，买个闸换上的。100的。好了。支付宝到账1000元。俺是一名小电工，就像一只小蜜蜂，蜜蜂采蜜，俺修电，勤勤恳恳把活干。看，夜色朦胧，万家灯火，有一扇门开着，在等我。看到修电的啊，电怎么了？电就是一洗澡，这个闸不跳，然后但是下面跳。哦，洗澡跳闸，一起看一下。啊，这个热水器，这也不是即热热水器啊。您是一洗澡一用水的时候跳闸的啊？洗一会儿吧，洗10来分钟。10来分钟。20来分钟这样。80升额的功率才3000瓦，3000瓦不应该跳啊。奇怪的是，他们是3楼，他们说跳闸是跳2楼的闸。他的电是在几楼控制的？几楼？2楼。是你家的电控制的吗？是我们家。不是吗？我瞅一眼，你说的有点奇怪呀。到现在你是哪个？就停了5、6、7、8回了。啊，跳5、6、7、8回了。啊。就是这是。哎呀，这里跳了，现在好点了是吧？这里有跳的吗？这不跳过。啊？这不跳，这下面。啊，这里没有跳的，就下边跳是吧？啊。那就去下边看。啊，你去2楼这个电站那看去。这里吗？那我来吧。然后，就这个闸。哪个闸跳啊？这个3.2吧。63的跳。63的跳，哎，跳是有原因的。我说不应该吗？你们这块电谁管？你们这一块电属于谁管？不知道啊。换个闸吧。就这闸是吗？对。这虽然是63安的，你看这个螺丝就看出来了，都烧成都成啥样了。哎，或许用螺丝刀或者给你紧一下就能好。给我螺丝刀吧。就是你想换就换，不想换的话，我给你紧一下一样就好了。短路。他们说你家短路。多长时间了？你家坏了？1个月了。1个月了，就这么简单的问题能放1个月？烧成啥样了？
我看你挺有名啊。我有名吗？咱是别人介绍。你看这么简单的活又让我捡漏了，都以为是主线短路要换主线，没想到是线头没压紧，虚接发热造成的。他这个直接换个新的电闸，把线头压紧就好了。啊，这么简单？哎呀，我也吃不懂。房主说困扰了1个月了，这个心病终于了了。好了，这个小故障维修完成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这个机器叫喷砂机，干活的时候2个手要伸进去，一边看一边干。突然有一种触电的感觉，都以为是漏电，就在脚下加了个绝缘垫，谁知道电得更狠了，吓得工人都不敢干活了。这到底是何方妖孽在此作怪？好了，开始破案。通过和工人师傅详细交流，才知道只有在喷砂的时候才出现触电的感觉。对于这种喷砂机，我很早以前就接触过，也修过，所以不陌生。他们开始怀疑是漏电，也找了电工师傅过来测量，加了地线，还是不管用。所以我判断它这个电就不是漏电。不是漏电，为什么电人呢？插上电看一下。开机，这个时候设备外壳是不带电的。工人在干活的时候，这个2手要伸进去，一个脚要踩脚踏开关。手伸进去这个地方其实就是一个橡胶手套。再看一下它里面是个啥，2个手套，就是一个手拿喷砂枪，另一个手拿弓箭，就是一个手用气枪来吹另一个手。它这个砂是玻璃砂，还有就是这2个手套是最近才换的，以前那个破了。这里面也没有电，为什么它在喷砂的时候会有被电的感觉呢？那是不是一个静电呢？那就操作设备试一下，我来测一下。但是我电笔，我靠近这个地方它都有电压，我都没量你，你身上带电，我都没碰到你的脚，你踩。你身上有电，为啥这个电笔突然不显示了呢？是不是这个电已经传到我身上来了？你踩喷，这没了，是没杀了吗？哎呦我，有，在刚刚电笔碰设备的瞬间，我被电扎了一下。这个设备外壳是接地的，为什么这个静电对地放不掉呢？而我认为这就是个静电，但是他们认为是漏电。你现在踩它都没有感应电，没有静电，你踩一下，你踩，你手只要不伸进去，手不伸进去都没有，只要是手不伸进去都没事。那既然是身上的静电，为什么它对地放不掉呢？为什么都放了绝缘胶皮，它还会被电呢？静电，那是这2个手套产生的静电吗？摩擦起电，它为什么对设备放不掉呢？那如果把接地线压到手套这一块，能不能好一些呢？还有那个感觉吗？有，还有我腿又麻了是吧？我现在都不敢碰。最先是那个感觉啊？最开始感觉就是你腿上的那个汗毛它是立起来，然后就是腿上的汗毛就是往外扎扎。对，等你火锅立起来，你再不松脚，你下手出来也到。那我电笔往这一放，呼呼呼，电压都上去了。接地做好了也不行，还有其他的办法吗？脚踩地线呢？直接对地放电。
有80多伏，80多。不行，你明显感觉到电了。有电的感觉吗？有。不行，它就是放不掉。我分析问题就出现在它这个鞋上，它这个化纤的衣服把静电往下倒到这个位置放不掉，对地放不掉，即使你站在地上也放不掉。那如果把地上或鞋上喷一些水呢？鞋打湿，把这个鞋底打湿，把鞋底打湿，把这一块都打湿，这一块都打湿，把脚后跟也打湿2个。没有。好了吧？没感觉吧？没有啊。咋整？最后想到的办法就是用一个喷壶，每次干活之前把鞋喷一喷，这个静电就能对地放掉，然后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另外，产生静电跟这个橡胶手套有关系吗？还请大家在评论区多多指点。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去给粉丝修一个电路，说是关灯的状态下灯依然在亮，去看一下什么原因。新房子还没入住，结果出现了关灯以后灯还亮的现象。晚上不开灯就是这样，就这么亮。上去看一下。现在这个灯虽然没开，也是微亮的状态，就是白天看不出来。我把这个灯泡拆下来，全屋的灯泡都一样微亮。是空的火线呀，你开一下灯我看看。去哪？打开了吗？啊，没动静。啊，打开了。打开有电，电正常呀。关了呢？现在关了。关了它还有个感应电呢。所以说这个灯会微亮啊，这什么原因呢？这是？我以为是空灵了呢，不是空灵了。它不是空灵了。而且所有屋的灯好像都是这样。所有屋的灯都是微亮的晚上。少见。这个当时我觉得是最亮的一个，然后我就这几个灯泡都是同一个品牌吗？对，同一个品牌，就是装修他自己给装上的。放不掉是吗？对，装修带的吧？对，这些都是装修带的啊。对，就是简装带这么个灯，他们开发商自己装的。这个是好的吗？好的，这些都是好的，拆下来。我遇到过一次这样的现象，是灯泡不好造成的。当时也是，它怎么测都不好，就是换了一个灯泡好了。哦，哎，现在是有电是吧？有电。你关了？哎，啊，关了以后，关的状态，关的状态是微亮，微亮，就这个微亮怎么弄啊？关了以后，还有50多伏，零下没有。
应电放不掉吗？他们之间应该放掉的呀，这感应电。那就加一个安规电容试一下，还亮吗？觉得应该是可以的。哎，好，不亮，现在是不亮的，好，灭了。不亮了吗？灭了吗？灯不好。灯的问题。灯泡不好。哦。阳台这个应该和它不一样了。零线不带电，地线不带电，火线不带电。物业说跟地线是，跟不接地线的原因吗？不是的，它这个感应电，它有没有地线它都不放。我给你把地线拆了，我给你看看，跟它没关系。哦。那开灯。灯亮了，关一下暗。看，正常吧？火线也不带电，零线也不带电，地线也不带电，跟灯有关系。拆我把这个火线拆下来。然后它就带了，它就有了70多伏，看。70多伏，这就是好灯吧？它直接把这感应电给你放掉了，它就不会微亮。好了，这就放心了。它不是电的问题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好了，这个灯泡微亮的原因就找到了，就是灯泡的原因。那这个小区其他家还有这样的情况，遇到这样的情况不要迷茫，不要慌张。我的视频就是给你照亮的月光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愿大家都能安全用电。55千瓦的电机，转着转着自己就停了。今天去工厂检修一个设备电路，他们说这台设备的电机会自己停，来看一下怎么回事。它这有一个电机保护器，显示电机每一项的电流不一样，能看出来 A 项低， B 项C 项更高，相差大了以后它就会跳，就是它检测的3项电流，如果相差30安以上，它就开始跳了，跳开控制电路。现在看相差有20安左右，3项电流不平衡，是这个东西有问题吗？就这样它电机还正常运行。这是星三角降压启动电路，按理来说它这3项电流应该是一样的。上前表来测一下，看一下每一项的电流是多少。这2项之间差的有点多，差10多安，但是这个电流始终是变化的。哎呦，这个更高，可以看一下3项电流相差很大，很明显能看出来 C 项电流最大， A 项电流最小。电流相差那么大，它不烧电机吗？还是说电机有问题呢？盯着这个屏幕，这3项电流不断的变化，我想看一下有什么规律。它没什么规律，乱跳。这个时候我突然想起来上学的时候体育老师教我们的欧姆定律，就是电流。电流怎么来的？电流它是电压除以电阻，所以电流的大小跟电压有关系，跟电阻也有关系。电阻就是电机。要这样看，这个电流不断的上下变化，不稳定，它和电机负载有关系吗？电机拉的东西一会重一会轻，所以说电流也会变化。再就是电压，电压如果不稳，一会高一会低，也会造成电流的变化。再回到现场，理论上是这样，但是实际情况呢？怎么来找这个原因呢？先测电压。电压他们找电工测了很多次，都说电压不高，确实不高。它的两之间 AB 项 BC 项电压有差别，但是差别不大。电压有点不稳，但是波动不大。
这台设备的电机电流不稳，那其他的设备呢？它这有一个粉碎机正在干活，打开它的控制柜，还是用铅笔去掐电机的3项电流，看一下电流差别大不大，也挺大的，相差8安左右。所以我感觉这个时候不能怀疑是电机的问题了，如果一个有问题，不能全都有问题啊。另外再去看一下它的主线，他们怀疑是电路漏电，是不是这路电缆线 A 项有漏电的地方导致电压低呢？可以掐一下这个电缆线，看有没有漏电电流。有，还真有，才10几毫安，而且是变化的，这说明它这个设备多多少少是有漏电的，但这个漏电电流很小，可以忽略不计。下面再看一下它整个车间的用电电流多少，这一根电缆300安左右，还在不断的变化，不稳。再看这一项，看电流相差多大，这就说明它每一项电带的电器不一样，功率不一样，所以它的电压、电流都不一样。那它的电流为什么变化这么大呢？那也就是说，有的负载突然用电，突然不用电，突然用电大，突然用电小。那什么负载会这样呢？这个粉碎机会影响电流，就是往里填料的时候，它的电流会变大，空转的时候电流会变小。另外你看这台设备，它不但有电机，它还有加热电路，就是加热片很多。它这个温控表到了温度之后，它就不加热了，但是它会时不时的加热一下。你看在电机转的同时，它的加热管也在通电断电。就这种情况，我在想怎么能让它的电流平衡呢？一样呢？那就改变一下它每一路的功率，就是把电压低的 A 项它的加热管移到 B 项和 C 项上，让 B 项和 C 项多带东西，就是把每一项的加热功率调一下，看看这个电流不稳的现象是不是就好了呢？它的加热管都是220伏的，所以只调火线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调完以后再看一下。这个时候再看这个电流，平衡了很多，变化没那么大了。其实我感觉它这种现象的根本原因是因为电压低，用电量大，加热管电机多，都在用电，都在抢电，都不够用。再往上找那就是变压器，变压器小了，那就在变压器这个位置测量一下电压。在这个地方测的电压都不高，370多伏，380，正常应该400伏左右。用电量大，电压低，所以我认为造成电流不平衡的原因就是电压低。对于电机电流不平衡的现象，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多多指点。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视频的师傅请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窗户带电230多伏，这不就很危险？今天接到一客户报修，说家里的窗户上都带电，家人被电了好多次。这个栏杆，这栏杆上有电？有电，那窗子也有电。没电呢？哎，你窗户呢？窗户也没电呢？哎，不对，我看后墙还有呢。啊？没电呢？下都不敢碰。现在没有。现在没有了。奇怪。我这个窗户吧是那个年前后换的。这个大哥说我来之前窗户一直带电，我来了之后窗户就不带电了，这么奇怪吗？去家里看一下。我一开的时候还没有，我一关上就摸一手就发麻当时。开关的问题是，你靠近这个地方，这电比滴滴的就响。上哪呀？哎呦我天，200多伏啊！这个
高，这块就没有那么高，这块可能是有油漆导致。超上200多伏啊！啊，这个窗户也带200多伏，230。哎，它在外边没有啊，这太吓人了。啊，拿电笔上外边去测一下。我拿电笔去测。窗户上带电230多伏。你外边这小孩走，你这哪小孩？这外边小孩摸上以后就要命了，这直接就干倒了。就是啊。这窗户呢？不是，这是谁下导的电？这是？那些窗户没有。刚才在外边测的没电呢。他在外边测有吗？没有啊，没有。你把那个电笔给我试一下。跟电笔有关系？不在外边测没有啊？你站到里边都有啊？啊，没有。在外边测没有啊？你站里边测就有。哎，这为啥？在外边测没有。我站外边就没有。哎，那这脚下有问题啊？站里边就有。其实这种情况是脚下的电在漏电，脚下的电，它不是窗户上带电，是脚下带电。它这个榻榻米铺的是一个加热板，所以就怀疑这个加热板出现了问题，漏电，怪不得电比滴滴的响。这大哥也说这个加热板加热不正常，那现在把加热板的电源给断开呢，拔掉插头，然后再去测窗户，拔掉就没了，拔掉就没了。哎，有电，这就电热板，电热板的事。这电热板漏电呢，就漏到咱们身上。我说那么奇怪呢，在外边测没有，他也在场上试试。啊，在场上试试。啊，是，专业的事儿，他是专业的人呢。很幸亏有这么个电脑。行，测了，我转给你啊。啊，行，哎，走了。冲动，太冲动了！看看大家对你的评价，脾气暴躁，一点就燃，一碰就炸。天生的，大概。这个滑雪场都等着滑雪呢，雪没了，造雪机趴窝了，就是这个造雪机，进口的，这停一天得少挣多少钱，所以老板很着急。你不是开着它自己就停了是吧？干活正喷雪呢啊，喷电完了之后它就跳了自己。啊，你送完电我看一下。啊，送完电有个呲呲啦啦的。送电了。这一送电呲啦呲啦的。啊？你送电的时候呲啦一声啊。不知道什么毛病。电断了是吧？啥拉了？嗯。放心动吧，没有电了。嗯，放心动吧。它这个，你说运行，突然就停了，哪也没跳，然后送上电以后还能使，那就是这了，就是这了。不用测就发现了问题，工具还没动。你说，如果你听我说啊，这设备现在啥都运行正常，但凡电机有问题，你一开它就跳。您是在开着运行1个小时或多长时间，它不定时的它就自己就停了。对。送上电以后它还能用，用上一段时间又停了。这个是啥呀？你知道吗？这个是它的进线电源，这是输出控制电源，它控制整个设备的。它这一块糊了。别的没有糊的地方吧？往这么捋啊？往这么捋？没有。你一送电，我一听一呲啦，我就觉得不大对劲。你有这个件？没有，这个件得买。上面那个都得换呗。这个呀？这个整体的。啊，可能是。它要是没毛病，那线它不能烧啊，是吧？是的。不，这是虚接。虚接造成的。
输出一个交流，输出直流。拆下来了，给它做个焊接吧。掉了都，就它的原因，我看能不能就是说在不换件的情况下给你修起来，这个应该不是什么问题。给你焊一个线头出来吧，我给你焊一个线头出来吧，还能用。你这做了，你再用再坏。不会。你看换新的呀，换新的花不少钱啊，这个东西。那就上无修就修。上无修呗。哎呦，都断了都。这块这还有维修的件儿。直接给你焊线焊接，焊出来3根线。3根线直接接就行了。那这不又给我省钱了？那你买这个东西得多少钱这个？得好几十吧得。好几十不行啊，这个得400多。400多是吗？我给你焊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感谢。焊接出3根线，接个线头。焊接的过程不方便录视频，也没录。说到电路板焊接，我得插播一段以前一个案例，那个电动车插上以后，电压就会升高烧东西，原因是这个滤波电容这个焊点松了，在活动。这个电容可不能用手去碰，它上面还带电。您如果不相信，我让你看一下。大过年的，给大家放个鞭炮。鞭炮一响，祝你今年黄金万两。把焊点加固一下，这个就好了。这样这个充电器还能正常使用。造成电压升高的原因一般就是这个电容的问题。再接着说这个造血机。把线头一接，这个问题也就解决了。有正好24伏，可以了。启动也试试。这是压缩机。好了，这样我就完成了这个电路的检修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大家好，那个故障现象到现在还是没解决，给大家说一声，很惭愧啊，我来了几天也没找到原因。就是大家在评论区啊，那我看了，您建议那些方法，很多都是我们都早就试过的，不断的有高手师傅在给我指点，但是大家所理解的说跟现场的现象不一样。您说灯啊、电线呀，包括电闸呀。都换了几茬了，灯也全换了，主线都处理过了，还是不行。这种故障现象就不是平时咱们常见的普通的漏电、跳闸等等那种故障现象。另外还做了一个小测试，你比如让进来的主线不经过这些小闸，不经过回流排，从外边进来的3根火线一个零线，现在就只用1个火线，这一路火线直接接灯，其他2路火线摘下来了，没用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这个250安的空开它还跳不跳？以前是这些小闸都跳，啪啪往下跳，跳完了再跳大闸。现在这种情况，这些都没接，没通电，看看它会不会直接跳大闸。它这店里就一共几个灯，灯也不多，都换过了，电线也换过了。这样这个电路昨天一晚上没跳，今天一上午没跳。结果从下午1点开始，连着跳了3次。第一次是跳它250安这一个空开，他们说跳法和以前一样，都是一跳到底，它不是跳到一半。跳下来的情况就是这样的，我昨天看到的。然后送上电还可以用，正常使用。它跳第2次、第3次都是跳这个电表箱的，这个250安的空开，它跳这一个。也是一跳到底，正常应该跳到一半，短路过载都会跳到一半。所以我说他这种跳闸就是不正常，从来没见过这么跳闸的，一拉到底。
所以我觉得，如果能查到是什么样的一个电流或者是信号，能让250安的空开一跳到底，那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另外，电表这一块也给它断开了，3个电源线都拆了。有师傅怀疑这种电表会对主线造成干扰，不会啊。还有一个现象就是它收银台这个电脑在正常营业的时候会出现蓝屏，他们说一出现蓝屏的时候，那个电闸就好跳了。现在是不敢插电，所以现在看来它这个问题是不定时的出现，白天晚上都有可能随时出现。那这是个什么信号呢？能干扰到电脑，但是不烧东西，它跳闸不烧东西，而且能让这些小闸还有大闸在不怎么用电的情况下都跳，所以这个很难搞。进户外围电路也没发现问题，它这3根火线一个零线带着周围的这些楼房商家，就他家出问题，偶尔还会带着邻居家也会跳。他家电路都用了1年多了，都很正常。看周围的这些商家也是用了同一路线，都没问题。这个问题虽然有些难搞，但是还在继续。如果有新的进展，我会及时的给大家分享，还请大家在评论区多多指点。